今天是俺家翟浩达4岁生日，这边没有什么儿生日年苦日的说法，他们外国人没有啥就是追忆苦难的习惯，过生日没人会想到提一嘴什么当妈生娃不容易啥的，感觉孩子都是这些女子打个喷嚏啪嚓家伙掉出来的。不过这样也行，那些辛酸往事吧不提也罢。但是我老公呢，毕竟在中国待过，知道孩子生日这天当妈的也可以被提及一下，他还算贴心，居然在今天给我准备了一个小礼物。其实准确的说呢，这应该算是英国的医疗系统给我的一个礼物吧。今天跟你好好唠唠啊。就去年我老公因为打呼噜让我给撵出去，俺俩分居了能有1个来月。哎妈，那1个来月我过得才好呢。要想夫妻不离婚，1年分居即冻春，这是我跟你分享的心得，你别跟别人说啊。这个不是我矫情啊，他这呼噜打的呢，不是说声大声小的问题，用我的话形容呢，就好比野狼哭白火，他凄惨，他悲怆，他的哀嚎荡漾。你听他打呼噜，你不是简单睡不着觉的问题，你就会半夜突然间想坐起来，往地上倒一壶酒，然后起来跟他哭一场。完事他就去社区诊所去看去了。完3个月之后呢，社区诊所给他安排上医院住了1晚上。就他还有其他3批打呼噜的野狼吧，算是1批英格兰的，1批意大利的，1批印度的，完还有1批加拿大的。狼群还挺杂，4匹狼晚上一起哭白火，完事都给身上贴一圈小线儿，拿仪器观察你晚上到底咋回事。完后半夜印度那个还让英一家3狼给哭走了，说实在忍受不了在这种环境下入睡，放弃治疗了。完你被观察1晚上之后，你就回家等结果嘛。结果半年过去了，俺俩也没等着啥结果，把这事都给忘了。后来才知道他们把这个诊断结果给邮错地址了，也就是说某年某月的某一天，不知道哪个街区的哪个老谁家的小谁收到一封莫名其妙的信，不明不白的被诊断一顿自己为啥要哭白火。完2个月以前呢，终于来了一封信，这上边写着根据他们的观察，我大胖媳妇睡眠的时候呼吸有什么困难有啥啥啥的。完事解决的方式有2种，第一就是减重，太胖了，第二呢就是有一种仪器他们会给我们邮来的。一算这个时间轴哈，从他第1次去诊所看这个事儿，到最后所谓的这个治疗仪器邮到我家，就差一点点，正好1年。就这速度，野狼要是哪回哭急眼了，给自己哭走了，都不一定能赶上。结果东西一到，我老公这家还挺正式的，把这个他等了能有1年的治疗仪器给我拿来了，还把它当成了儿生日年苦日给我留的惊喜。我一看，这玩意儿，就这玩意儿了。他这个塞我嘴里有点费劲，我就给你展示一下这原理啊。就是正常时候人打呼噜不应该这样吗？对吧？把它怼到你下牙上以后呢，你的嘴就是这样的。所以说你平时打呼噜的时候你是，现在你就是这样的。别说呼噜声是真变小了，就是有点口干，完事有点肺刘海。哎，就你们凭良心说，就我们等待了1年的治疗仪器，是不是有点太先进了？亲爱的朋友们，我和这个男人呢，昨天大撕了一回。他说他要对别的女人动心，我现在基本想走司法程序，但是我呢，亏在我一个孩子在人手里，我不知道咋整。你们也可以帮我出招。咋回事呢？我不去年回来参加节目来了吗？当时外国人不让入境，我寻思我怀着孕在宾馆隔离，很难再带个4岁孩子跟着我，而且翟耀达当时还在上学，那我就先行一步呗，这个疫情应该很快能过去，完他俩再来。但是我呢，确实高估了国外这个办事能力。我回来之后，国外没清，反倒爆发了，所以呢，他更来不了了。但是我还是没回去，我想在国内生孩子，我想活，我需要一个智商平均线在25以上的专业医疗团队，我不想再去伦敦的医院了。不给病床，光给瑜伽垫，没有温水，只有大冰块，病号饭、面粉、包淀粉，没有别的馅儿，吸氧护士不开闸，只能抽塑料袋。我说我不想回伦敦，我不想再遭遇这种误读噩梦，我不回去生。他说要不然你就凑合生呗，就生不好应该也生不死。我说那你要这么唠嗑，你现在去吃温香去，你也吃不死，你咋不吃呢？后来呢，拿铁不就在中国出生了吗？所以就是他手里一个姑娘，我手里一个儿子。然后昨天视频的时候他就跟我说你得回来，要不然这个婚姻经营的很困难，你也不用对我有那么大的自信，我也不是不会对别人动心。我说咱家住的是老年区，就周围方圆8公里，平均年龄79。我知道你喜欢长得娇小的，但咋现在就抽不小的也算吗？70以下的，就楼上有个东欧的克里朵夫斯基，眉眼还行，670斤。我临走时候上他家跟他告别，寻拥抱一下子，那不掉他肚脐眼里去了吗？里边还有俩猫，外号克里朵夫食人草，我都怀疑他是小孩。我说反正我好不容易回来了，我不想回去，你有能耐你过来。他说现在只有就是特殊的工作签证或者商务签证才能入境，就换句话说你得是个人才。我说那不就差到这儿了吗？
如果你平时业余爱好不是打游戏，是造火箭，别人造的得烧油，你造那玩意儿烧卫生纸就行，那你肯定也能拿着这种签证。就主要不是人才。但是呢，我有个好闺蜜，跟我是真好，给我出个招，说你看你老公虽然回不来，但是你女儿翟耀达是正经八百中国公民呢，那也是就是短视频界的国民女儿们。你能不能想个招跟哪航空公司联系一下，就是绕过他爸这个载体，让他自己回来，完跟你和拿铁不就团聚了吗？我是觉得呢这个招有点损，但是呢谁的闺蜜不给出点阴招呢，对不？然后昨天也是画完画嘛，我就把我的想法给说了，把他奸了，真奸了，说坚决不放，不可能放，除非我把拿铁邮过去，他接着儿子放姑娘，一个换一个，否则免谈。然后挂打电话给我撂了，俺俩认识1年，第一次撂我电话，你这事就谈崩了吗？结果今天又给我打电话了，说的我知道我不是个人才，但是呢，就是我见过成龙，我还有合照，咱不行就往这个方向使劲，不行吗？就说我是他保镖，我是他保镖。当3个虚伪的民间艺人碰到一起，来北京，这都因为我安排，真的。别，彩铃视频，我俩老看你，你没回国之前，我俩就老捣鼓你，就你活该，你火，真的，就你该。四哥这视频咋的呢？我没玩抖音之前，就看视频。那你搁哪看？就新闻联播看的？不是，就是也是一些平台吧，小平台就有追求，看你就感觉你的这个，哎呀，就是挺纯情，就你这个演技，用我的真心换来你的笑容。你以前是不是有这种生活经历呢？就是能演出来那种状态？我是就是主要是体验吧，就是先体验派的，就都可能说挺高级吧，可以这么说吧，就是体验这个人。拉夫斯基那对，真是。但是你看我平时我一般我视频我看不笑，但是我看金条视频拍的，哎是，哎呀那成语说的那连绵不断的，就都是嘴碎，像让人剁了似的，嘴碎，但是就新喜剧，这就是喜剧，新喜剧嘛，属于是天赋异禀嘛，就是新浪潮嘛。哎，你好，请问你是张彩玲吗？哎呀妈，我老喜欢你了，我想你照个相行吗？哎，好，哎，麻烦你了啊，耽误你吃饭了啊。没事。哎，四哥，现在一下他是粉丝，差不多粘度挺高，差不多的。他粘度高，什么是粘度？他就是挺粘人的呗，一说5、6分钟，赖鸡那种，有意思吗？他那视频我看不进去，我说我撒谎不是，我搭上边我完播率5秒钟，前我搭边就完，他就是的，哎，我真怕花花你。来跟真人跟那视频里好像感觉有点差多，是不是？差多了。他没来之前，我1.91米呢，我那个个儿，我以为天天就打个扣篮啥，我以为是那种状态。我一天见面我都没找着他，我一看话都搁这儿呢。我上兜里找，我他妈什么搁哪呀？我这没踩死，是不是啊？呲溜一下进来了，是什么品种？像小地缸子。哎，有小粉丝。你真是火，真的。你看咱哎都坐这，人家没认出我俩呢，上就问你是不是啊？哎，人上来就问，哎，彩玲就是咱俩是属于就是无赌吧，属于是粪土，咱俩属于跟一堆一块儿的。不是打黄橛子，咱别人啥也不是。这咱说实话，正儿八经玩抖音的吧，我觉得就是你俩东西我看的就是可以说津津有味儿吧。咱是一路人，说实话，咱对，属于是不是一路人，不就是物以群分，人以类聚吧。抖音3级，东北 logo，好好处，咱以后这个领域咱就代表了，全部代表，咱代表可以，咱别给人家留什么那个空间。回来就梦千鹤了。对，就我感觉这个市场除了咱仨没人了。对。1小时后，你什么？说话。哎，这个天谈地谈，你谈我谈，谈你一分钱，想到哪儿你就说话，我必须得敬地主之谊，你能明白我说话的道理？是啊，知道。